我今儿正好没事儿，要不然咱仨一块儿吃吧。我在公司里每天看见你已经很烦了，我求求你，下了班之后饶了我，好不好？如果你把昨天的事情说出去的话呢，小心我给你下毒了。慢用。任腾总说话呢，我那意思让打字小点声。那你又没有说，我哪知道你什么意思？我又不是你对的人，确认不了你的眼神。我在跟你说话。你问我，我就要回答吗？这是你们公司吗？你给我发工资吗？嘴长在我身上，我想回答就回答，我不想回答我就不回答。这些合同你需要按照时间和类型进行归档编号。全部？全部。一个人？一个人。我拒绝。哎，这是你唯一能干的事儿，只要识字不瞎能喘气的都能干。